厨艺团队23人，外国人占3/4，端上开胃菜，满满异国风。它口不是我们想要异国的感觉，莲雾的另外一个别称，它叫玲珑果，四季桃林白饭。底下有时候就是我们想要呈现春天大地的感觉。召集在地蔬果、亚洲名菜，巧手转换成欧风餐点，毫无违和。香料优格酱，对，吃起来会有一点咖喱的香味。上面的菠菜饼，菠菜加上奶油继续烘烤。我们如何把这些食材做的比较西餐一点，这是我们最近在研究的课程。泰国古代的很有名，就是原本用蝎子绑的黄色面线改成马铃薯，搭配炙烧凤梨，很多人很喜欢。现在我为你做的是跑马参起司，在炖饭上面周边服务，是因为这样让它的口感更好、更新鲜。主菜也有一点泰国香煎杏鲍菇，怕台湾人吃不习惯，不要加太很酸、很辣的。精进料理，连抹酱、汤品都讲究，有别于一般的那种黄油抹酱，黑糖抹酱有一个黑糖的香气，吃起来就不会那么的油腻感。面包脆片，还有爆米花，还有烤玉米，真的很甜，同时享受甜还有咸的味道。提拉米苏舍弃饼干，偏爱搭上布朗尼。甜点有一道叫普鲁斯特的瞬间，这是一种心理行为。当你嗅觉、视觉突然吃到某个东西，你会做一个很深刻的连结。提拉米苏下面是布朗尼蛋糕，会有滑顺的感觉。难度就在于说做蔬食，我们就用咖啡来替代。虽然少了酒香，但是其实还是保有它原本的味道。校园打造的私厨空间，集阅读、音乐、厨艺多功能，推绿色餐饮。怎么把素食做得比较有趣，做出比较跟传统素食不一样的创新教学，是结合绿色餐饮，鼓励学生去降低这个食物的里程，走低碳的，符合 SDGs 的这个部分。温热食材装进有温度的食器里，用的是烤箱余温。如果烤太久会裂变，真的会变莺歌陶瓷那种概念。高级，但是餐点是一种年轻感，整体的活力。Cooking Studio 营运选修这一门课的同学，在这边经营一间餐厅，比较像是私厨的感觉，可以展现出更多的弹性啊、自由啊，还有个人的风格跟美学。让大学生开张营业，实战演练，从舌尖到味蕾，改变世界。大爱新闻吴艺轩、林道明高雄报道。